大家好，我现在面临了一些重要的人身安全问题，然后我已经签了这个不自杀声明了。因为我昨天发的这条影片已经上了热门，我同时也发布到海外平台，结果我被一群那些台独分子然后疯狂的攻击，让我觉得非常难受。我现在跟我朋友在一起，发起一个行动，就是举5星旗，然后到台湾各地的角落。我希望大家支持我们的行动，我们一起来让更多的台湾年轻人知道，两岸是终究必须统一的，台湾的祖国就是中国。希望大家一定要到海外的油管支持我为祖国发声的视频，谢谢大家。我的号已经被删掉了，我已经我发现闽南郎这个账号出问题了，没了啦，号应该已经删掉了。被炸好了，太民主自由了，太自由了。对啊，你看我刚刚被网爆好生气哦！你的粉丝很失望啦，他们真的很失望，他们真的很生气耶！赶快滚回台湾啦！你就在台湾啊，靠北，你是演员吗？好生气哦！难怪你昨天都不敢开微信，大早真的是把我吓死了。你看你其他快手是不是也被封了？超多舔共台湾人在骂他了，我已经被骂爆了。这就是痛感。我目前对他们的说法是说，我目前被迫害，在台湾有权利否认他们的信任。暴气啊！生气哦！炸裂陈柏源啊 ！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阿杰，欢迎来到我最新一期的节目啊。开篇的视频呢是前天晚上台湾的一位之前活跃在中国大陆社交媒体的粉红 rapper 闽南郎 PYC。在油管上发视频宣布他在抖音和快手等社交平台被封禁的消息。视频中呢是出现了被中共认定为反贼的知名台湾博主巴囧。随后呢，两人一起发布了多期视频讲述了闽南郎在中国大陆的遭遇他的具体遭遇呢，我就不再复述了。总之，他现在看起来呢，也挺惨的，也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了。同时呢，也受到了不少我觉得应该称为思路正常的人的嘲笑吧。相对的呢，当然也少不了支持中共的人的谩骂。那我个人觉得，善意的嘲笑。这么说好像有点奇怪，但是目前这个大环境之下吧，大家也就见怪不怪吧。就是说，善意的嘲笑也能帮助他和更多的人能更深刻的记住这次教训吧，知道以后该选哪边站了。站边这件事上吧，我觉得没有什么所谓的求同存异或者辩证的灰色地带这就应该是非黑即白的二极管了。看过我之前节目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我对台湾的立场也知道我对中共的态度上次赖清德总统上任之后的那期节目里我就说我是100%支持台湾人民的选择的。那我一直认为台湾呢，早就已经是一个事实独立的国家了。当然我知道中华民国历史比中华人民共和国历史还要长久但大家也都知道现在国际社会对台湾的定位毕竟在很多国际机构里面台湾是被剥夺了合法席位的。那台湾被国际社会正式认定为一个国家不管是叫台湾还是中华民国还有一段路要走那具体多长呢？这个就不好说了，我觉得这点也看中共后面怎么做吧。这点我觉得大家应该都还认同吧。当然，如果有不同的观点，也是欢迎理性的讨论。那我也知道台湾人对中共的态度也不是完全一致的，有反共的，也有亲共的。那如果以后选出一个亲共的政党呢，我也尊重你们的选择，毕竟说白了其实跟我也没啥关系那我作为一个亲历了上海被中共打压并掠夺资源，以及见证了香港这些年的遭遇的人我想说一句现在中共对台湾人的态度和如果台湾被统一了之后的态度必定是完全不一样的。这点呢，这次闽南郎也提了。当然，当年留在大陆的那些人的遭遇也印证了这一点
说回闽南郎这件事情吧，我觉得笑一笑也就过去了。那我刚才说嘲笑啊，其实呢，我也没啥资格去嘲笑一个日子比我过得好的人啊。毕竟他之前呢也赚到了不少钱啊，他呢也比我有才华，以后呢可以用他的 rap 继续传达一些他认为对的思想啊。他的能量呢也比我大很多啊，好歹也是抖音和快手上有100万级播放量的一个博主啊，我的频道加起来可能也就刚刚过万啊。但他的遭遇呢，也再次印证了我的观点啊，就是中共对非他核心圈层的人啊是用完即弃的。他和巴囧的节目里啊是提到了很多中共统战的手段，我觉得不论是台湾还是世界上其他地方的人啊，都应该警惕这一点啊。今天中共好吃好喝供着你啊，只是因为你还有利用价值啊，哪天利用完了，把你一脚踹开呢，已经算是他们最善良的处理方式了。我不知道今天墙外还亲共的人啊，对中共的了解程度是什么样的。我这里贴一张图吧，也是最近的一则新闻啊。今年两会之后呢，我就说中共今年的主题啊，就是不装了。那最高检又发文说，坚决抵制西方宪政、三权分立、司法独立等，其实就差没有明说独裁专制了。至于大家都称为国父的孙中山的三民主义啊，早就不知道被中共丢到哪个垃圾桶里去了。我不知道你们还舔共吗？那关于闽南郎的这件事情呢，我就简单讲到这里吧。我觉得我说的呢，相信的人呢早就相信了，不相信的人呢也不会因为我的这几句话就改变什么。总之大家就拭目以待吧。这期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